两天。干嘛？我说你，你现在怎么这么懒呀你？怎么了？出门就这么短的距离，还要是开车吗？啊？可是这行不行了？你这两条腿是干什么用的？又不是远，近距离五分钟就到了的地方，你又开车去？我的天，你放个屁，味儿还没散，你都走到地方了，你越来越懒了，我发现你。媳妇，可是你，你可是什么？你可是啊？你现在你看你结婚几年？结婚这几年你回家，你真的是油瓶子倒了你都不带扶的，回到家两只眼睛就跟瞎了似的，啥也看不着。但是你出个门，哎呀，打眼一过，什么人家什么色的丝袜，你用膀胱你都能看见，你可是什么呀你？我发现你真的越来越懒了，你看看你啊。你从结婚到现在你长了多少斤？你看你那个肚子，你戴上个假发他妈出门人家以为你是孕妇呢，以为你要临盆了呢。你没好起不来，浑身上下那个大肥肉抖擞抖擞抖擞，你知道你买那大肥肉吧，就那样光荡光荡的，一走道都光荡，裤子都提不上了，成天吊着个腚上，你能活动活动吗？啊，我发现你怎么这么懒了，现在结婚越来越懒了，家里活也伸不上手，你现在走两步路都开车，出门就开车。出门开车，这又不是下雨天，又不是大太阳的天，今天天气那么好，出去溜达溜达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媳妇儿，你能让我插句话吧？你插句话，你说，你就粪坑里插棍子，我看你怎么狡辩。不，你说吧。不，媳妇儿。不是什么媳妇儿，我不是你媳妇儿。说吧。你还让我算不算？服了你了。啊？看那么懒。你上这咔嚓咔嚓这一顿，你干嘛呢你啊？那你是不是这么回事吧？距离这么近，你还开什么车呀？媳妇，上来让我拿车钥匙。咱去干嘛？你知道？给车加油呀。啊？不开车怎么加油？加哪里啊？啊？你说你加哪里把油？啊？还怎么加？你那什么眼神？怎么了？你是在嫌弃我吗？啊？我没有啊。你那翻白眼。你眼巴都快跳到天上去了，怎么的呀？你是在嫌弃我笨？没有，行，别说了，没有。你看，还对我不耐烦了。我说什么也不行啊，我不说了。那你是就是这个意思？你看，那走吧，那就算我下车，走着去加油。你看，又不耐烦了，下怎么下车？你推着去加油？你不是不要开车吗？你现在跟我说话什么态度？你注意你的态度，你看你，哎呀，又是翻白眼，又是瞧不起我的鄙视的眼神，怎么的呀？我没有鄙视，我还没有鄙视 我看看有没有车后面。哎呀，真的是结婚这几年嫌弃了是吧？跟我说话也不耐烦了，没事就跟我大呼小叫的。我你能温柔的跟我说话吧？媳妇，咱可以开车走了吗？你温柔的说话是让你这么贱贱的吗？我怎么说？媳妇，开车可以走吗？温柔你不会，媳妇你不会温柔是吧？你去看看人家是怎么对他老婆温柔的。媳妇儿，咱走吧。你别摸我，你手油乎乎的，你就全都是血。媳妇儿，可以走了吗？老婆大人可以走了吗？说吧，别我磨叽了。心肝小宝宝，这个点都加完油回来了。走吧，走，别叫我这么恶心，什么玩意儿？你油腻，你看你胖的，走啊！走。